男人拿起铅笔按个不停，眼看就要戳到弟弟的眼睛，幸好这时铅笔芯掉了下去，他这才相信弟弟真的睡着了，于是轻轻放下铅笔，然后悄悄离开了。可令他没想到的是，弟弟才是高手，刚才竟然是装的。为了一探究竟，小帅悄悄跟了上来，竟然发现刚才还一瘸一拐的哥哥腿突然不瘸了，而且走路速度越来越快。随后上了一辆出租车，看来哥哥真的有问题。为了弄个明白，小帅急忙拦下一辆出租车，并让司机跟紧前面的车。下车后发现哥哥正跟几个陌生人会面，还称他老大。正当他蒙圈时，突然嘴巴被人死死捂住，很快他就晕了过去。原来是哥哥干的。可第二天一觉醒来，小帅发现自己还在桌子上，觉得这个梦太真实了，顿时吓了他一跳。哥哥说：“你是不是做噩梦了？”小帅觉得哥哥非常可怕，急忙冲进洗手间，捡起地上的钢管防身，打开门，发现哥哥不见了，于是慢慢走到外面。可下一秒，哥哥就冲了出来，一把将他按到了地上，还说：“昨天你是不是忘记吃药了？”他这才想起，昨天吃药时一不小心药掉到了地上，怎么都拿不出来，于是就没吃。难道自己的病又犯了？可等哥哥走后，他竟然在桌子上看到了昨晚掉落的笔芯。原来哥哥从小品学兼优，很轻松考上了重点大学，但美中不足的是，他在一次车祸中成了瘸子，而小帅则平平无奇，还因压力过大，精神出现了问题，必须每天吃药。就在前几天，他们一家人刚搬到这里，小帅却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收拾东西时，房东好奇地问：“刚刚那个小伙是你哥哥吗？”“对，没有。”“那你哥哥多少岁了？”这时哥哥突然出现，打断了两人的对话。晚上吃饭时，爸爸说楼上杂物间里有房东的私人物品，他千叮万嘱不让咱们进去。话音刚落，楼上就传来了响声。可奇怪的是，这么大的动静，家人竟然都没听到。爸爸说是打雷的声音，随后外面就响起了雷声，他就没有多想。不料听音乐时，那个声音再次传来，小帅确定这次一定没有听错，于是起身慢慢朝杂物间走去。就在他鼓起勇气准备开门时，突然被人拍了下肩膀，原来是哥哥。他说里面有奇怪的声音。哥哥把耳朵凑到门上听了听，发现什么声音都没有，难道自己真听错了？可刚把小帅支走，杂物间里就传出了灯光。这天晚上小帅回家时，发现哥哥正被几个人围殴，他急忙扔掉雨伞，奋不顾身地冲了过去，不过还是晚了一步，眼睁睁地看着哥哥被人推上车带走了。他则死死盯着车牌号，记到了心里，随后跑回家告诉父母哥哥被绑架了。很快警察赶了过来，可查了好多次，发现根本没有这个车牌号。由于小帅没看清对方的样貌，案件陷入了僵局。小帅想对方是绑架，肯定会打电话要赎金，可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，他们一个电话都没接到。奇怪的是，爸妈却非常淡定，直到19天后，哥哥竟然自己走了回来。不过他对这些天的事忘得一干二净，医生说这是选择性失忆，将痛苦的记忆给封存了起来。第二天早上吃饭时，哥哥刚要出门，小帅突然愣住了，说：“你不是崴了左腿吗？怎么换成了右腿？”哥哥愣了愣神说：“别跟我开玩笑了。”随后转身就走。这次确实是左腿有问题，他没想太多。当天晚上，小帅做着做着题，突然睡着了。为了弄清他是不是装的，哥哥拿起桌上的铅笔，不停地按，随着笔芯越来越长，离小帅的眼睛也越来越近，可小帅却一点反应都没有。确认他睡熟后，哥哥就走了出去，这才有了开头的一幕。难道是因为自己没有吃药，把梦境当成了现实？直到看见桌上的笔芯时，才确定一切都是真的，于是把这件事告诉了妈妈。可妈妈根本不信，一个大活人怎么会被调包呢？为了查明真相，他们决定晚上带爸爸一起过去看看。回去后，正当他胡思乱想时，突然又听到奇怪的声音。他拿起棒球棍，悄悄走了出去，慢慢打开杂物间的门。可进去一看，里面所有家具都被塑料布盖着，显得非常诡异。突然一转身，看到哥哥正吊在房梁上，吓得他一个机灵醒了过来。幸好这只是一场梦，他想出去散散心，听到妈妈正在打电话，仔细一听，谈话的内容让他大吃一惊。妈妈说这小子好像知道了，说哥哥不是真
真的，腿也有问题。小帅听到这儿，吓得连连后退，不料地板发出了声音。妈妈急忙起身过来查看，发现屋里空空如也，找遍了所有房间都没看到人。原来小帅躲到了门后面，可妈妈还不放心，决定去楼上看看。小帅一听，急忙来到阳台，顶着大雨想从窗台爬到上面，发现根本够不到，于是抓住旁边的天然气管道，终于来到2楼，可窗户却被反锁了，怎么都推不开。而妈妈已经到了楼上，刚要进去，突然手机响了，等接完电话再次回来，走到屋里，掀开被子一看，小帅正躺在床上睡觉。看到这一幕，妈妈露出了微笑，随后转身离开了。小帅听到关门声，这才长舒了一口气，可刚坐起来，就看到妈妈站在门口。原来关门声只是假象，她湿漉漉的头发和未关上的窗户出卖了她，而妈妈却说：“你怎么出了那么多汗？”说完笑了笑就离开了卧室。小帅见被识破了，慌忙从家里逃了出去，没想到迎面遇到了父亲。父亲看起来还算正常，可笑容却很诡异，让他有话去家里说。这时妈妈和哥哥也走了过来，将他围在中间。小帅见状，一把推开父亲，撒腿就跑。他光着脚在满是雨水的大街上狂奔，即便摔倒了也不觉得疼。最后终于跑到了警察局，而接下来的事更是离谱到让他怀疑人生。警察问他多大了，小帅说21岁。大家听后都笑了起来。看看你那张脸怎么像21岁的？今年不是97年吗？我正好21岁。警察伸手一指，说你看看那边的日历。小帅抬头一看，发现上面写着2017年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小帅瞬间蒙了圈，走到镜子前一看，自己帅气的脸怎么这么老了？他不可置信地看了看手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为了弄清事情真相，他独自回到家中，而屋里却一个人都没有。杂物间里突然传出一阵音乐，他推开门走了进去，发现地上躺着个假人，身上都是番茄汁，就连录音机上也是。正在这时，家人走了进来，小帅问哥哥：“你们究竟对我做了什么？”他这才说出了实情。原来20年前这里发生了一起惨案，而这间屋子就是案发现场。他们还原了当年的场景，凶手就是小帅。可过了1年又1年，警方始终没有抓到凶手。如今已经过了追诉期，可死者家属一直没有放弃。就在不久前，终于找到了小帅，可用尽了各种酷刑，小帅就是不承认，说自己根本没有杀过人。于是请来一位催眠师，可催眠后依旧一无所获，因为当时的记忆太过痛苦。小帅将那段记忆封存起来，就算催眠也没用。无奈之下，他们决定还原当时的案发现场，当大脑受到刺激时，或许就能解封。催眠师通过催眠，让小帅进入到案发之前自己最快乐的时间。那时他们一家开着汽车正往新家赶，于是他们找了几个演员坐到了汽车上。催眠师说，车上坐着的是你的爸爸妈妈和哥哥。接着倒数了3个数，小帅就醒了过来。妈妈急忙凑了过去，他下意识以为这就是他的亲人，难怪第一次看到新房时有种熟悉的感觉。而楼上的动静是他们还原案发现场时不小心打碎了花瓶。可即便这样，小帅依旧想不起当初自己做了什么。为了尽快逃出去，他竟然打开车门，从车上跳了下去，随后就被撞倒在地，头部受了重伤。睡梦中他回到了过去，回到了最甜蜜的时刻。一家人在车上有说有笑，他靠着妈妈肩膀迷迷糊糊睡着了。不料突然发生了车祸，爸妈当场去世，哥哥也受了重伤，一直昏迷不醒，而他根本承受不起高昂的手术费。小帅想找份工作，又赶上了97年的金融危机，整整半年他都没有收入。医生说再不做手术，你哥哥就永远醒不过来了。小帅无奈之下，在网上发了个帖子，说只要能救哥哥，无论付出什么代价他都愿意。果然当天晚上就有人接单，目的非常明确，就是让小帅去杀个人。小帅想了1天，终于答应了对方的要求。他根据指示来到事发地点，从水管里拿到钥匙，可推门一看，发现母子俩正在床上睡觉。看到这样温馨的画面，天性善良的小帅根本下不去手。他轻轻关上门，刚要离开，没想到女人竟然走了出来，还说老公你回来了啊。小帅顿时愣住了，当他看到小帅手里的刀时，吓得一声大叫。小帅急忙说对不起，让他不要叫，并说自己马上就走，就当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可偏偏这时女儿出现了，当看到刀子时，他不停地
得吱哇乱叫。小帅听到后非常害怕，急忙追了过去，让他不要叫。可女孩根本不听，不料推门时用力过大，刀子不小心刺入女孩腹部。小帅一时间不知所措。就在这时，妈妈出现在身后，看到倒在血泊中的女儿，吓得他叫出了声。小帅认为这一切都是女人的错，他不叫就不会发生这么多事，于是把妈妈也杀了。他魂不守舍的刚要离开，突然一个小男孩叫住了他，问他妈妈去哪儿了。小帅为了不让男孩看到楼上的惨状，说只要躲在被子里数到1000，妈妈就会出现。小帅刚要离开，可无意间看到墙上的全家福时，他顿时傻了眼，这家的男主人竟然是哥哥的主治医生。小帅走后，男孩哭着给爸爸打去电话，说妈妈和姐姐浑身是血的倒在了地上。医生听后后悔不已，可刚要过去，发现小帅就在身后。医生质问道：让你解决妻子，为何伤害我女儿？只要妻子死了，自己就可以拿到高额保费。不料发展成了如今的局面，如今我女儿死了，你哥哥我也不救了。随后两人扭打在一起，医生想将小帅推下去，没想到突然螺丝脱落，医生一个翻转掉了下去。尽管小帅拼命去拉，可力气不够大，最后医生也丢掉了性命。此事过后，小帅彻底崩溃了，每天躲在角落里瑟瑟发抖。等再次醒来时，发现哥哥已经等候多时了，他就是医生的儿子。为了弄清当年的真相，才把他抓了过来。他知道在事发的1个月前，爸爸为妈妈买了高额的保费，问小帅是不是爸爸指使他这样做的，不说的话就给他注射毒针。可小帅却死不承认，摇了摇头说一切都是自己做的。男孩终于露出了解脱的表情。等他走后，小帅拿起地上的毒针，在无尽的悔恨中离开了。将梅花钉放在马路上1个还不够，接着又撒了一大片。第2天不断有汽车轮胎被扎，因此他赚得盆满钵满。原来大壮有家汽车修理厂，可最近生意很差，好几天才能接到一个活。这天晚上，一对小情侣来修车，车胎上竟然扎了个铁片，换了2个轮胎，竟然要了对方50万，真是3年不开张，开张吃3年。送走小伙后，看到轮胎上的铁片，他若有所思，随后来到事发地点，发现地上还有几个这样的铁片，顿时心中有了个大胆的想法。晚上他翻来覆去睡不着，于是爬起来做了几个，趁天还不亮，全部撒到了路上。第2天一大早，他睡得正香时，突然被老婆叫醒，原来有生意上门了。大壮看了下，是汽车爆胎，轮胎都裂开了，得换个新的，而且必须2边都换。对方是个政府人员，他不敢多要，2个轮胎只要了15万。可为什么数钱时偷偷摸摸的呢？老婆见到了钱非常兴奋，决定中午加个餐。可过了2天，竟然一个修车的都没有。大壮非常纳闷，是铁片放少了。他来到撒铁片的路段后，终于发现了问题，铁片怎么这么少？这时一辆卡车路过，路上的铁片崩飞出去。原来如此，为了创收，他又连夜制造了一批，还改进了工艺，将手电筒放到地上，测算出车轮的大概位置，将三角形铁片分散开来放到路上。可放着放着，突然被人拍了一下，顿时吓了他一跳。定睛一看，那人正是自己老婆。开始老婆非常胆小，怕被人发现后进局子。大壮也有点害怕，于是把铁钉撒在拐弯后的地方，而且在旁边设置了最高限速牌。从此之后，家里的生意越来越好，每天至少修3、4辆车，钱挣得越来越多，媳妇越来越高兴。这天，一辆豪华跑车经过这里，突然发生了爆胎，差点撞到电线杆上，幸好人没事儿。大壮修完车，却非常不待见他，因为女老板的工程就在旁边，每天都有拉土车路过，弄得路上都是土。大壮吃个饭还得加点佐料。之前去工地反映，可女老板根本没当一回事，还把他轰了出来，因此现在非常不待见他。换了2个轮胎，直接开价260万。虽然女人钱多，可也不是傻子。大壮说：“我这儿就这价，不给钱的话就把轮胎换回来。”女人只好自认倒霉。他打开后备箱，从一批箱钱里数了几张，交给了大壮，还问候了大壮一句，随后就离开
了，气得两人想骂街。可大壮觉得来钱太慢，将梅花铁钉放在马路上，一个还不够，又放了整整一排。原来前方500米就是他的汽车厂。第二天爆胎的汽车一辆接着一辆，收益非常可观。而他还不知足，嫌每天放梅花钉太麻烦，于是用电钻在地上打了个洞，再将钉子敲进去。老婆则负责放风，可轻轻一拔，钉子就掉了。这时老婆说用膨胀螺丝呢，他觉得是个好主意。当钉子敲进去后，果然拔不出来了，效果相当好。他因此赚了个盆满钵满，不仅吃上了4菜1汤，还舍得去高档餐厅了。大壮穿上了高档西服，老婆天天去做头发造型。可这天两人又想放钉子，结果被警方逮了个正着。随后大壮就被带进局子里，真是怕什么来什么，吓得手不停颤抖。没想到警方拿出一张照片，原来之前修车老板的女儿丢了。经过他的分析，大壮的嫌疑最大，两人不但之前就有恩怨，修车时因大壮收了双倍的钱，当时女老板还诅咒了他。可大壮说什么都不承认，因为没有直接证据。48小时后他就被放了回来。经过此事，他打算先休息几天，可老婆不同意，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，他不想再过苦日子，于是晚上独自一人来到马路上，偷偷埋下钉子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这一切都被人看在眼中。不过他不知道女人在做什么。等小美走后，社长才悄悄出来查看，可看了半天什么都没发现。刚要离开，脚却被扎了一下，低头一看，地上竟然有颗钉子，怎么拔都拔不出来。第二天小美买东西时，社长说我这里有一批水泥钉，你应该从我这里进点货。小美怕事情败露，只好答应。从此之后，她打扮自己的时间越来越长，没事的时候总喜欢往外跑，而社长则在车里等着她。晚上睡觉时，小美却偷偷的哭泣。这天工作时，突然路上出了车祸，大壮第一时间来到现场，他没有选择救人，而是趴在地上看钉子的位置，随后掏出钳子，将铁钉一颗颗的往外拔。可拔着拔着，突然汽车门打开，他这下慌了神。当四目相对时，发现那人正是第一个修车的科长。他看到大壮后转身就跑，大壮追着追着，突然听到后备箱里有声音，原来老板的女儿在里面。很快媒体纷纷前来报道，原来科长因赌博输了20个亿，这才绑了女孩。老板因此奖励了大壮5000万，才给这么点儿。虽然大壮嘴上不满意，可花起来丝毫不吝惜，立马提了一辆新车。媳妇也是各种买，生活档次提高了很多，也舍得去高档餐厅消费了。但本职工作没有放下，还是买钉子、数钱、换轮胎，日子就这样一天天过去。这天大壮休息时，突然听说邻居奶奶出了车祸，他急忙来到医院，万幸的是人还活着，他因此非常自责。正在这时，社长过来挖苦道：“你在这儿干嘛？还不回去种钉子？”他这才想起老婆的种种反常表现，急忙往回赶。可回去的路上，看到老婆还在地上钻动，他心里非常难受。回到家后，想将钱全部烧掉，却遭到老婆的强力反对。他说：“你知道我为了挣这些钱都干了些什么事吗？”大壮却捂住了他的嘴，让他不要说出来。此时大壮心灰意冷，急忙跑到买钉子的路段，趴到地上一看，路面密密麻麻都是钉子。他想拔出来，发现自己没带工具，无论怎么用力，钉子就是拔不出来。故事的最后，小美还是喜欢化妆，而修理厂则改成了汽车旅馆。大壮则开着卡车在路上奔波。毛毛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人生。